子很饿，就会跑出去觅食。原本想要去那个什么跨海大桥，但是真的风很大又很冷，然后我就去上网，就是去搜寻一下这边的美食。老家馅饼这个，但是韭菜跟高丽菜都卖完了，然后就剩下猪肉。那你知道现在猪不能吃啊，但是我没得选择啊，我又不吃牛，所以我买了一个猪肉，一个鸡肉气死的，比较好吃，很多人推荐的。猪皮哦，我旁边那个市场炸柜，我原本想吃甜的米糕，但是它是卖咸的，我就不想吃，而且我买那个春卷，大春卷感觉还不错，35块，真的还不错吃。我太饿了，我买太多了。然后还有人推荐那个家家烧烤，但是我 Google 看到评论其实没有很高，但既然那么多人推荐，我就来看一下。但是我买太多之后，我简单买几样，你先试试看它的味道好不好。其实还蛮好吃的，是我喜欢的那一种。那你知道我为什么不买饮料吗？我来这里很少喝饮料，我昨天买了一杯，澎湖有很多这个牌子，超多间的。买一个大麦红茶，我的喝到现在还没喝完。我现在开始享用我的晚餐，我超饿，这是我的第3餐，我买了一大堆。我原本要去吃那个1颗18块的霸王，因为我去的时候好像是卖完怎么样公休，他没有扛棒，骑很远，然后想说算了，那我就买一点小点心咯。好了，我要煮晚餐了，拜拜。